天上见仙3000万，建立也需进低眉，携手共赢，无限进步。大家好，我是老 K 学长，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堂爆火 AI 幽灵娘的一节课。这套课呢，很多学员反馈收益都其实还不错。只要是你熟练的运用了 AI 工具，只要熟练以后，你差不多每天都能做到日引500色粉，所以后端变现还是非常不错的。这套课呢，我给大家分为4节课去讲。现在这是第1节，我就会给大家分享项目介绍及优势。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开干。我们都知道啊，任何一堂课我们要先看它这个项目值不值得干，所以我们先看一下它的项目介绍及优势啊。你看这3张图片，不知道大家刷抖音或者刷快手或者刷视频号的时候，有没有刷到过这种类型的视频？你看第一个图片14万点赞，第二个图片189万，第3个图片85万点赞，这些都是这些美女带着这种幽灵娘的面纱，然后穿着白色衣服，然后去跳舞，然后视频又简单，然后所有人扭一扭腰肢，好，他们就可以获得很大的流量。我们看一下视频就能明白，你看一下。可以看到这下面呢4万多条评论，可以说这种视频流量是非常巨大的。我们接着说，虽然万圣节那个节日是西方国家的节日，已经过去1个多月了，但是呢，只要是在漫展或者游乐场里 cosplay 这种幽灵娘的角色，还是非常火爆大热的。这个赛道它可以说是独一份的，既展示了这个视频女主角丰满的这种身材，是吧？前凸后翘的，它又能获取巨量的这种海量的关注。这个幽灵娘流量出奇的大，而且对于男性用户来说，它是非常能够激发满足男性欲望的一种赛道视频。最近刷视频的话，肯定大家都刷过，是不是？随随便便动辄10几万甚至几十万点赞的视频都非常不少，简直就可以说是这些男性老色批，是吧？他们的福利。所以这个项目它也是专属于美女的赛道，吸的呢也是色粉。所以说趁着这一波的热度还没有消散，我们大家都可以先去吃一波的福利。好，这个项目它的优势呢，主要是说在于哪里？第一，它可以批量复制，批量去生成，因为我们用的是 AI 工具嘛，对不对？因为幽灵娘它本身它就有面巾去遮住它的头部，所以粉丝或者说那些观众他看不到这个女主角她长什么样子，所以既然看不清楚的话，我们就可以用 AI 工具就可以去操作，达到一种以假乱真的地步。而且 AI 工具它还会自动的美化女性的身体特征，是吧？前凸后翘，因为中国嘛，它社会都是这样子嘛，对吧？同性相斥，异性相吸嘛，对不对？这样子呢，就方便更加精准的引流到色粉、男粉，进行咱们后端的一种变现。它操作也简单，只要你熟练运用老 K 学长接下来给你讲到的几个工具，好，把它视频生成好以后，直接加一段洗脑的循环播放的背景音乐，就可以批量产出了。这个项目还是非常不错的。好，这第1节课关于项目的介绍及优势，我们就先讲到这里。我们第2节课再见。应该要怎么做呢？是不是？第一步嘛，肯定是账号准备。这种视频我们推荐的操作平台一样的，就那几个，抖快视嘛，是吧？抖音、快手视频号，对不对？但是呢，抖音、快手它上面流量比较大一些，特别尤其是快手，因为我们都知道嘛，南抖音北快手，北快手它尤其都是以一些土味的视频、擦边的视频、泛娱乐的视频为主的嘛，是不是？而且快手上它老色批也比较多一些，而且那些视频它也比较土味的，比较接地气嘛。所以说这上面的泛娱乐视频更加的吃香，一个美女随随便便她扭扭腰肢，她就能迎来这些老色批几千上万的赞，它流量非常香。因为快手这个平台它就是要这些创作者能够持续不断的创作出这些擦边的内容，然后才能把这些男粉丝
男顾客、男观众能够聚集到平台上，保持它的用户粘性，对吧？所以说这种赛道很吃香。这两个平台呢，一样的，都是老生常谈的问题，需要进行养号。具体办法就是说，搜索相关的作品，每天刷它个1-2个小时嘛，这些擦边类的视频赛道，关注一些号的账号，当做对标账号，持续它个3到5天嘛，这样差不多号就养成了。一样的道理，实行一机一卡 EIP 的设置。当你刷推荐视频的时候，有80%都是这种相关的视频的时候，那就恭喜你，你的号就养成了。所以之后我们就参照对标账号，它的头像、昵称、简介、视频内容怎么制作，我们就去怎么制作就可以了，对不对？好，这里呢，然后第二步作图工具，我们就是要用的这个 Libu AI 工具，这下面这图片嘛，对不对？我们要用到它，然后我们要用到一个合成的工具，图片做出来要用它视频合成。我们呢，第一个是用到抖音这家公司创作的这个平台极梦 AI， 然后呢，这个是快手创作的平台可伶 AI， 好，然后这个是海螺 AI， 这3个平台都还不错的。好，最后是图片有了，视频合成也有了，我们就需要用到剪辑工具，对不对？所以说剪辑工具嘛，就是剪映嘛。所以说剪映的这个破解版，我也会免费的给到大家。像我们一般的普通人的话，用到剪映就差不多够了。像那些达芬奇啊、PR 呀、A1 啊，那些那种高端的特效视频，我们就没必要去用了，对吧？普通人就用普通的平台作品工具就差不多了。好，这个呢就是第2节项目具体实操之前的准备。然后呢，大家如果在过程中有什么问题需要答疑解惑的，都可以找到老 K 学长。老 K 学长公众号嘛，老 K 学长笔记，微信呢就是 HP1533H。好，接下来我们下一步直接看第3节项目实操。好，这一节我们就到此为止。好，咱们下节课见。接下来我们进入第3节，关于这个爆火 AI 幽灵娘项目的一个具体实操过程。接下来我们上一节课我们不是讲了这个在第2节课的时候就有说到这几个工具，作图工具、视频合成工具，然后要用到剪映嘛，对不对？然后我们这一步就直接就要去做到项目实操。好，第一小步我们就要去制作图片，图片有了以后，我们就要让这个视频让它动起来，图片让它动起来就变成视频，视频最后对吧？简单的进行一个剪映啊、创作呀，好，就变成一个新的一个成品了。最后我们去展示一下成品就可以了。好，第一步去制作图片，我们就用了这第2步上面的这个做图工具嘛，Libu AI 工具，这个网址呢就是这个网址。然后呢，我们直接打开，然后就去看一看具体怎么操作的。好，我们现在进来了这个Libu这个 AI 做图工具里面，我们直接搜索幽灵娘。你看，这就出来了很多都是 AI 去创作的作品。我们点击第一个，然后你看，这真的这个画质也是非常好吧，可以说是以假乱真。那我们拉到最下面，它这里有个反图区，我们看一下，我们就不要这些看起来一眼 AI 假的真人头像嘛，我们就要这种面纱把它挡住的这种，我们去找到一款去做同款。你看，像这个就可以做同款。这些有真人这种 AI 的头部特征的，我们就不要，这种看起来太假了，知道吧？所以我们直接选这一个。好，点击我们去画同款，这就和抖音里面的模板创作差不多，就去做同款就行了。好，点击画同款，出来就是一串英语，我们也不懂，对不对？我们直接把它复制，然后到360翻译里面去给它翻译出来，全选复制。好，然后到360，好，点它就翻译出来了。这张女人的照片巴拉巴拉的讲了很多。好，然后你看它后面的细节描述，她张开双臂走在黑暗的树叶昏暗的灯光下的小路上，场景，这就是场景，这就是设定。所以说这一段文字就是关于刚才这张图片它的相关的描述，所以我们就可以以这段中文作为一个标准的模板。好，我们后面如果批量去产生这种 AI 工具的时候，我们就在这里面去修改，对不对？
比如说他张开双臂，我们就说他把双臂放下来了。好，黑暗的树叶，我们就可以把它设成大街上啊、小巷里啊、嘈杂的街道上啊，对不对？昏暗的灯光，我们就把它设成明亮的光啊，对不对？小路上、街道上啊，场景啊，郊区啊，我们就在市区啊，在家里啊，在户外啊，在白天啊都可以，对不对？这一段的文字就是它的一个标准的模本，我们到时候把它复制过来，批量要去操作这个课程，或者说批量要去操作这种视频的时候，要去矩阵操作的时候，我们就直接以它为模本。好，我们这里都在这里了 ，OK， 好，然后我们接下来，对不对？再回到这边，是不是？我们专门去生成，对不对？这里直接就点开始生图，因为它这上面它有这个这个平台利布进来，它会有一定的这种积分给你，你就点它一个生图，生图好，它这下面它就会慢慢去生成。我们呢就没必要，我们这里之前你看都保存好了一张，的，我们直接看这一张图片，这个就是它自动生成出来属于我们自己的作品，对不对？只要你的那个模板那段文字你修改的好，各种场景，你看背后的大树啊、灯光啊、树叶呀、草丛啊，对不对？你只要修改的好，它就会变成你想变成的那种样子。好，这就是第一步，它的图片就被制作出来了。我们只要把它保存，对不对？右键将图像另存为，保存在桌面上，啊，都已经保存过了的。好，我们下一步，我们就到第二个平台，对不对？第二个平台这是作图工具，我们就到视频合成的工具。我们用到的就是这3个平台嘛，对不对？哪个平台都可以，剪映啊、快手啊、海螺呀，这些都是他们这平台之间的战争嘛，是吧？我们这些都是小卡莱米，我们就随便用一家平台的就可以了。我们就比如说用这个极梦 AI， 这个呢它也是有积分嘛，它会送一些积分送给你。好，我们直接打开这个极梦 AI 的这个网址。好，这就进来了。进来以后，我们它有一个 AI 视频，我们点视频生成。好，这就是我生成好的，对不对？所以我们在这个位置左边有个图片生成，这里你描述你想要的东西，它会生成你想要的图片。然后图片我们本来已经有了嘛，对不对？我们就上传图片。好，点一下，啊，它就会上传上去。上传上去之后，你就把它你想要这张静态图片变成怎样的一个动态图片，你就把你的描述词输入进去。像这里我们就随便输入一个嘛，说一个女人左右晃动身体，对不对？然后腿不动。好，最后我们只要去点击，对不对？这下面有个生成视频，这个5积分，因为它这里嘛有一个60的积分，是不是？有个60的积分，它每天它都会送，它每天要送24小时，每天都会送60积分。60积分你就差不多可以生成一个视频，要5个积分，60积分差不多就要10个视频嘛，对不对？到时候你开个会员的话，批量搞起来也是不错的。好，我们这里只有点开一个生成视频，对不对？它这里就去生成，所以你看我们上面的这个就已经生成好了。你看这种样子，5秒钟的，它就是没有声音嘛，对不对？最后它变成成品的话，我们只要去加一个洗脑的循环的 BGM， 是不是？这个视频它不就 OK 了吗？对不对？好，一样的，我们直接把它保存，这里有保存嘛，是不是？保存到我们的桌面或者说某个文件夹以后，然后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就是我们做的成品嘛，对不对？然后用那些他们那些同行啊，还有那些做的是这些优力良的这些背景音乐，我们把它收藏过来，然后到剪映里面简单的剪辑一下，好，然后就让它动起来了，对不对？对不对？这种的话，一个成品它就做出来了，对不对？前凸后翘，这又符合男人的审美，这在抖音、快手平台上去吸引那些男粉、色粉，是拥有很强大的一个吸粉能力的。而且它上面这个面纱，它是把人的脑袋是盖住了的，你根本就不知道这个人是真人还是假人，对不对？而且现在 AI 科技那么的发达，你看这背后的这些背景都多么的真实，是不是？你看这个多么的赏心悦目，是吧？老 K 学长就喜欢这种。好，这一节课呢，
我们就已经讲了这一个第3节的项目实操，下一节课我们就会去讲到怎么样去通过后端去进行一个变现。所以说大家在途中有什么问题需要解惑的，都可以找到老 K 学长。老 K 学长公众号老 K 学长笔记，微信 HP1533H， 包括这些工具啊，都是一些不错的网站，大家都可以收藏起来。以后抖音快手有些什么那种同赛道啊，或者说不同类型的视频，我们都可以用 AI 去创作到，所以这些工具免费的送给大家。好，这节课我们就讲到这里，咱们下节再见。接下来呢，咱们讲到第4节课后端变现。好，这个项目呢，后端怎么去变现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这是第一种变现的一种方式，就是在抖音啊、快手啊、橱窗里面，是吧？挂上我们需要用到的一些情趣用品，因为你这个项目的核心流程就是要去引流色粉嘛，对不对？引流色粉、引流男粉，那么的话，肯定要挂与之相关的产品类型、产品种类，你才能去进行变现，对不对？你像这些博主，这些几百万、几十万粉丝的，他们都挂这些什么丝袜啊、情趣用品啊，然后避孕套啊之类的这些情趣相关的用品，然后呢来赚到一个差价。因为这些方面的话，它是由企业那边去提供嘛，他们就需要挂到了之后，然后有意向的粉丝客户，他就会进他的橱窗来进行下单，这就是第一种变现途径，橱窗挂情趣用品。好，接着我们再看第2种变现方式，就什么意思呢？在你的粉丝量起来以后，你只要在你的抖音、快手主页，对吧？前提是粉丝量起码要在10万粉丝以上，你才能留公众号嘛，是吧？啊，通过这种把流量做起来以后，留一个公众号，你看这一个陪聊公众号、时场温柔，这些他们就在后台在公众号那边去做引流的，就是去做陪聊，好，然后去进行他们相应的一种变现，这是第2种。啊，第3种呢，我们一样的，通过今天的这4套课程嘛，是吧？老 K 学长都给大家讲解到的这些实操具体流程。第3种呢，也可以去通过 AI 变现，因为我们全程都是用 AI 去做的嘛，对不对？然后最后我们发出作品的时候，我们也可以标注一下该视频是由 AI 创作的，是不是？好，然后当有粉丝或者有客户他在评论区问你是怎么做的呀，对不对？你就可以引流他们，引到你的微信来，然后你就给他们说 AI 变现嘛，收图嘛。收图这个的话，你收多少由你说了算呢，对不对？298、398、598，对不对？包括888，因为主打就是一个信息差嘛，对不对？所以说的话，目前来说，它就是可以通过这3种的变现方式去达到一种后端的变现。好，这第4节课呢，差不多也就讲到这里了。这就是关于这个项目后端如何变现的一堂课。在这里呢老 K 学长再说一下老 K 学长的 slogan： 天上剑仙3000万，见底也需尽底美，携手共赢，无限进步。对每一位学员都保持浓浓的 respect， 对吧？每一个学员、每一位客户都保持 respect。希望各位学员能够早一天变成天上的剑仙，天上剑仙3000万，见到了你，他们都得低眉，都得俯首。所以希望作为学员好好加油，能够在互联网走出自己的一片天，加油，奥利给！然后关于这个项目呢，有很多的或者说不懂的，需要答疑解惑的，都可以找到老 K 学长，公众号老 K 学长笔记，微信 HP1533H，然后呢，咱们下次再见，拜拜。